座，水瓶座向来爱憎分明，想让他们对自己不喜欢的人好，门儿都没有。他们绝不会委屈自己的想法，喜欢就是喜欢，厌恶就是厌恶，仇恨更是会牢记一辈子。不是他们心眼小，而是在他们看来，人生苦短，何必自我勉强呢？天蝎座。第二名，天蝎座。天蝎座城府深，见识广，他们有一个很大的特点，就是越忍受越记仇。他们压抑了太久的脾气会像火山爆发一样，压抑的越久越会对对方恨之入骨。不过他们不会轻易报复，心态倒是很端正的。天秤座。第三名，天秤座。冷漠的天秤座一旦对一个人好，绝对会好到让人嫉妒，但如果被人惹怒的话，就会瞬间暴露出浮躁暴力的一面，而且还会记仇，这一记轻易可不会了事。他要让别人知道自己可不是好惹的。想知道你的专属星座解读吗？请私信或者留言我们哦。